没事，不要想不开。都是猴子的岛，有什么好看的？希望是一个快乐的一天，快升天了，这才是人生。嗨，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、ゆりかです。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去圆岛。圆岛就是一个岛，猴子岛。然后这是它的票，你如果不是团体票的话，要1600块钱。等一下25分的时候可以搭。这是他们那个里面，然后有4名瓦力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前往搭乘。好的，我们现在上船了。我跟大家说有够热的。大家呢？没事，不要想不开。都是猴子的岛，有什么好看的？但是啊，应该是很值得期待的漂亮。但是呢，就是还是很热，所以大家自我评估。说15分钟，那我觉得应该快一点点，等一下就可以下岛，那就是一个猴子岛。好了，我们现在上岛了。它真的有那种原始部落的那种感觉，你看它那个上，它上面那种树有那种藤蔓的感觉，不愧是圆岛，就是没有办法到最上面。天气看这个蓝天就知道多热。好啦，终于上岛了，希望是一个快乐的一天。这就真的是夏天来的地方，可是就真的是非常的热，我也不知道说什么。给你们看这个水，这是这种绿色的水，为什么那么绿啊？沼化得如此严重。那我前进了，出发。其实它真的还蛮圆岛的，我不知道怎么形容。虽然没有到很丛林，但也有一点小丛林。然后这边就是需要一直爬，一直爬，一直爬，所以大家做好健行的准备。这边啊，看这种原始森林 feel， 然后是超级无敌酷的墙壁。这里有一个很神奇的山洞口。这边真的超圆岛的，符合它的名字。还蛮有氛围的耶，很不错哎，这个光影也很漂亮。那这边就是感觉一个隧道连接一个隧道，我们刚刚从这个隧道出来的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去那个隧道，但是呢，这边还有另外一个隧道，所以就是一个迷宫的概念。不过就一座岛啦，也不至于迷到哪里去就是了。2000 years later， 报告各位，现在爬到最上面呢，它是休息的展望台，但是休息的展望台那边全部都是太阳。各位如果喜欢晒太阳、欣赏风景的话，这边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总而言之呢，这边啊，就是湿气非常重的一个岛屿，它就是一个小岛，然后在海上，天很蓝，太阳很大，虫很多。要不怕虫才可以过来。Hello， 我们现在回来了。我真的是已经快死掉了，姐姐是不是？我们就是已经晒到就是快升天了，然后我来这边喝那个 Kakikori， 他们这边没有吹冷气的地方。它这个岛其实还蛮小，就是你可以走的部分其实是蛮小的，
然后总之我们现在要去一个上面有一个天台，然后有很蓝天还有太阳的地方坐着，就如果你很爱户外的话，我是觉得不错啦。可能就是秋天一点的时候过来，不要盛夏的时候过来，真的是会有点可怕。好，那我去吃冰了。现在呢是在一个海边的概念，它的海就是很烫，对，很烫。它这边是这样子的感觉，其实它还有另外一边那个方向也有海，但是那边现在很多人在那边 BBQ， 所以我们就只好来这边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了，今天的拍照行程已经结束，然后我就坐在刚刚那边觉得超热的那个棚子下面，然后在这边欣赏海边。因为刚刚那边有日本人在海边那边烤肉，我觉得是蛮青春的啦，所以我觉得想来的话真的是可以来，可是真的会热。海边那边沙子是蛮刺的，我觉得这边沙子算刺的，就这边只有那个地方他没有写那个洗足场，我刚刚就是很努力的想把全身的沙就是去掉，真的是会比较困难，你就要整个人蹲在那边，而且还要注意有没有人会经过，因为你会很丑。所以剩完水，不是水的问题，是沙子很黏，我没有流汗，然后沙子就会很黏，所以大家小心。然后没有冷气，有贩卖机可以买凉的东西。然后它的班次，码头的班次一个小时一班。那么原岛就到这边结束，它算是在一个神奈川的一个岛，有点远，就是我们刚刚来是一个半小时的电车跟十五分钟的船，加上就是你等待的时间，还有就是你的电车到你的船的那个地方啊，坐计程车很快，但是你要走路的话要走十五分钟，所以大家就是想清楚哦。但我觉得来这边烤肉那些日本人是蛮青春的啦，很棒。好，那原岛之旅就到这边结束，拜。Hello， 我现在离开了那个岛，然后我现在到川崎站，这边算神奈川县里面算很大的一个站，所以你们有兴趣有来的话，这边有好吃的抹茶店伊右卫门，应该大家应该知道，台湾有店，就是一个很有名的咖啡，就是抹茶的专门的。然后我实在是真的快不行了，因为今天太累了，早起下水，超热，爬山，没吃什么东西，所以我现在要来认真享受的美食时光。这边有芒果的，就是那次限定的，它有一个蛮特别，我刚刚有看到这个东西，但是我还是更喜欢这种奶味的，我点的饮料。通常的 cos 啊也有这些，就已经还蛮不错的了，再加上它也有可以吃饭的。看看他们，这才是人生。好了，那今天到这边结束，大家拜拜。